山东临沂市的法轮功学员李长芳被临沂看守所非法关押11个月之后离奇死亡。近期我们收到了一份录音，显示他疑似遭到药物迫害。法轮大法明慧网报道，山东临沂市沂南县伊稳镇随家点存法轮功学员李长芳去年被非法绑架关押在临沂市看守所。今年7月5号晚上10点，临沂市看守所人员从临沂人民医院打电话给李长芳家属，声称李长芳病危，需要家属签字动手术。李长芳的家属连夜赶到临沂市人民医院，看到李长芳躺在病床上，肚子浮肿，大腿大面积淤青。是的吗？我这个话就是下腹疼。腿吗？腿搞着，腿搞着，他就是昨天我一直跟着他疼。疼了吧，他疼，我起码挤下去。再这后来都小的个小病都啥都。李长芳当天告诉家属，在看守所吃过几次药。那这里会你吃药了吗？就是吃那个那个药，不好的药。我说我疼。我疼得咽不下去，看守所队长也承认，李长芳在临沂看守所被打针后身体越发疼痛，下身出现红肿。那个医生包括的肚子疼是吧，然后呢给他下午去做检查，然后今天打了一针，然后下午呢就是他又包括就是下边发红是吧，昨天刚疼不红，等会儿都红起来了。这药来弄的，当天医生也解释不清楚李长芳的症状。你检查一下，他这是什么症状？皮肤感染。对。皮肤感染算了吧。你现在最主要的是因为里边这个有肠子或者说胃。他把你肚子。你敢保证是皮肤感染吗？80%-90%是的。不是，你别80%-90%，我不敢保证。问下大夫，你不行。我不敢保证。家属怀疑李长芳是被迫服用不明药物或被打毒针导致这些症状，想拍照取证，但看守所警察一再阻拦。他这医生下了药，毒中了。他不叫皮，这个药里这个推干啥嘞？全部就是那个治不了的那个，他不是打针的，他是下的药。7月6号下午，医院强行对李长芳做了手术，从胸腔直开到腹部，从此李长芳昏迷不醒。7月9号，尽管李长芳还在抢救中，但沂南公安局派出所已经通知村委给李长芳准备后事。第二天，医院突然有5辆警车出现，便衣警察强迫李长芳家属签字，家属拒绝签字后，李长芳儿子被2名便衣拖到厕所殴打。什么社会？大家听清楚了，我妈妈没有犯什么法，我妈妈只是受伤了，被人家强行电击的，今天被人抓到看守所，这就是人民警察。7月12号下午，李长芳家属接到电话才知道，看守所和东关派出所人员强行在医院拔掉了李长芳的氧气管，把他的尸体抢走放进了殡仪馆，然后叫家人晚上到东关派出所谈判。家属质疑李长芳原本只是微创手术，手术为何从胸腔开到腹部？为什么在李长芳还有生命迹象时就拔掉呼吸机？为什么抢走遗体，强迫家人同意火化？李长芳是否被摘取了器官？李长芳是在去年10月23号，沂南县公安局一次所谓的扫黑行动中被警察入室绑架。明慧网报道，沂南县政法委610办公室与县公安局去年8月和10月2次所谓扫黑，重点针对了随家点存的法轮功学员。原因是2017年随家点存另一名66岁的法轮功学员邢希美，他在被抓10几天后离奇死亡，沂南县公安局正受到家属控告。中共迫害法轮功20年来，临沂市还有多名法轮功学员，如周向梅、李玉章、刘淑芬、王永东等人被临沂公检法部门迫害致死。其中沂南县法轮功学员被非法劳教判刑的冤案近60起。被迫害致死的至少有6人，被抢劫的财物现金达到上百万元。